车的牌注销。朱家前被逮个正着，就是他挂着假车牌爬爬灶，一艘车上还有僵尸烟弹、毒咖啡包。帮老贝。又是网络买假牌，运毒南台湾四处跑，害得真正车牌主人在另一头莫名其妙挨罚单。高工局打电话来说我的 e-tech 记录异常，我在台北跑高速公路，然后他在南部跑，一样在跑高速公路，两台车同时都在高速公路上面。人明明在新北市，罚单 e-tech 扣款却都从台南来。黄先生从今年七月发现车牌被冒用，立刻报警。警方追查，原来是嫌犯的车牌被注销，上网买了假牌，还客制化车牌车型，跟黄先生同车同款同颜色。啊，人家被扣牌了，没有车开了，他就去虾皮买一块，买来我就直接挂着，我就开上去了。对啊，受害者只会越来越多了。像黄先生一样受害假车牌之乱，警政署八月一号发动全台禁牌专案，但假牌业者花招也动得快。打出假牌制作大升级，不止梅花两凹一凸，更立体优化边框，就连背面警方辨识用的雷射标签，他们也跟上，服务做到底，让老客户底价直接换新。肖长写上积极因应政府八月禁牌专案，假牌品质提升40%，但做的再拟真都不可能成真。你还挂假牌，就是肯定是假牌啊，你原本的牌咧？假车牌仿真到真的用铁片制作，拿起来质感还真的很像，但细看很多细节不一样。监理站出厂车牌有多个防卫机制，假牌升级使出分身之术，在警察眼前也分身乏术。东森新闻叶明松、范继文、杨杰在新北、台南报道。